三二一，走，速度，练习一下。哦。上场统一次数卡的男生往左边来一步，间距不好。对，就是这个男生。好，拉开。最美是男生，美在彩虹桥，美在晚清沙，木棉紫荆轻莲花，大湾区玉颜如花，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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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九月十五号，由周深献唱的《一人之下》主题曲《时间之海》正式上线。这首歌不同于人类战歌人士的情感轰炸，反而有一种烟花托起三千婆娑世界的感觉，貌似作者有着极致的理性和极致的不甘，既矛盾又统一的感觉。周深的演唱深邃矛盾，寂静又有淡淡的悲伤，一时分不清是在茫茫大海中还是在浩瀚星空里，那是时间和空间的错乱。不同于人世的昂扬出征和不屈的向上，反而更像是在无尽的天空中寻找着渺茫的希望，探究着不为人知的真相，小心翼翼，压抑到不敢呼吸。它是浩瀚的史诗般的，却也是无措的，是不敢大声呐喊的，是悲伤的、窒息的。周深的演唱像是在虚空之上，他脚踏无尽虚空，头顶星云旋转，歌声转换间，周边的星云边消亡边生成。周深好像在借助歌声，小心翼翼地寻找并窥探着更高维度的文明，孤独又疯狂地探究着时间空间的真相和人类的未来。不愧是周深，一开口氛围感瞬间拉满，真好听啊，有空间感、神秘感，恰到好处的烘托了氛围，又是一首无限循环的歌。Hello 酷狗，大家好，我是歌手周深，我的新歌《时间之海》已经在酷狗音乐上线了，记得来收听，听歌追剧两不误，我在酷狗。我们跌落在这个世界的第几个维度，沉溺在时间之海的迷途里辗转往复，日出日落，现在未来，光年之外的星海，我们是哪一种存在，试图将永恒寄予浩瀚星辰，周年之际，周深成为第一位40冠歌手，也是冠军歌曲最多的歌手，这是有你榜历史上的重要时刻，也是周深在有你榜上的荣耀印记，更是实力的见证。周深2020年凭借不见就散首次夺冠，截至目前已44次夺冠，1181次上榜，
同时花开忘忧更是连获佳绩，以九周连冠13次夺冠的成绩成为有你榜夺冠次数最多单曲，有你榜连冠次数最多单曲，展现出广受市场认可的实力。最优秀的歌手造就最优质的歌曲，花开忘忧愿你无忧。周深不但凭借花开忘忧轻松夺冠遥遥领先，而且他的新舞台也是让人期待不已。他空降宜宾参加央视中秋晚会，走进无锡受邀参加2023太湖美音乐会，全新演绎江南名曲太湖美，和张柏芝等众多明星空降郴州参加第二届湖南旅游发展大会开幕式晚会，而且还加盟太湖湾音乐节。比别人多一点努力就会多一份成绩，比别人多一点坚持就会夺取胜利，比别人多一点执着就会创造奇迹。周深不懈努力，凭借坚持和执着创造奇迹，给我们带来一个个惊喜，期待更多精彩。最后就是今天晚上15号7点半，周深将做客总台中秋晚会直播预告团圆中国节，探班总台2023年中秋晚会录制现场，在央视频观看。现在未来时间。